第5章，基督讨放了咱，互咱得到自由，所以就徛得牢，毋通搁互奴仆的担辖制。我保罗甲恁讲，若受割礼，基督就互恁无利益。我搁指着凡若受割礼的人，确实会讲，因是欠行律法的罪。恁要靠律法称义，是甲基督隔绝，对恩典中对落。咱靠着圣灵，凭着信心，听候所仰望的义。原来伫基督耶稣的内面，受割礼无受割礼，全无功效，独互人生发仁爱，信心才有功效。恁向来跑得好，有一罪阻挡恁，叫恁无顺趁真理呢？安尼的劝导，毋是出自迄个吊恁的，一点仔物件为互全绳拢发起来。我伫主的内面，真信恁的确无怀别款的心，总是搅扰恁的，无论是一罪，的确担当伊的罪名。兄弟啊，我若照顾团割礼，为什么阁受捆绑呢？若是安尼，迄个十字架讨厌的所在就无啦。恨不得迄个搅扰恁的人，将家己割绝了。兄弟啊，恁蒙召是要得到自由，只是毋通将恁的自由当作放纵情欲的机会，总是着用疼心互相服侍，因为全律法拢包括伫疼人亲像家己这一句话的内面。恁着谨慎，若三加三吞，只惊要彼此消灭了。我讲，恁着顺圣灵来行，就无放纵肉体的情欲，因为情欲甲圣灵相争，圣灵甲情欲相争，这两个是彼此相对的，互恁袂为罪所愿意做。总是恁若互圣灵引带，就无伫律法以下。情欲的事，拢是显而易见的，就是亲像奸淫、污秽、邪动、拜偶像、邪术、求婚、相争、怨恨、受气、结党、纷争、异端、妒气、醉酒、荒宴这一类。我从前甲恁讲，现在搁甲恁讲，行这款事的人，的确袂会承受上帝的国。圣灵所结的果子，就是仁爱、喜乐、和平、吞忍、温慈、良善、信实、温柔、节制。这款的事，无律法的禁止。凡若属基督耶稣的人，是已经将肉体连肉体的邪情私欲当钉伫十字架顶。咱若是靠圣灵得到活，就着靠圣灵行事，毋通贪图虚名，彼此惹气，互相妒气。